发前，因为我有去过，所以我是期待的。我看到这个社会都在汲汲营营，在追求一些东西，他们在追求金钱上的生活，我们在追求物质上的，那是不是这个世界可以再平衡一点？就是大家再重新思考一下自己，我们到底需要什么？也许他们需要的不是金钱，那也许我们可以花更多时间在找回我们要的生活，这是我最后的一个感想。我觉得就是我们可以，也许可以整体把它做一个整体，再多做一些规划，就是比较完整的，像小蒋是后比较后续出现的嘛，如果可以及早的规划，它也许可以串联更多资讯，就是内容可以再丰富。那我就觉得大家已经是做了第一次这样的一个尝试，然后很棒。一个团队出去，伙伴是最重要的，就是很开心，就是能够在这个团队上有互相支持的伙伴。然后我回来有听到一个分享是，如果我们云南的团队到每一个地方，应该都可以成功。大家很棒。我们那个青年伙伴次人，慢慢来，虽然他现在很急着要为家乡付出什么，要急着生存这件事情，但是他还是可以找到更多人支持，他可以放慢一点脚步，也许会更好。嗯。